我们的帅小伙肖战竟然跨界当村医了，没错，就是那位魅力四射的肖战，准备跑到白山黑水间给大家看病。这位娱乐圈的清流又要让我们大开眼界。肖战将和百人原籍公益活动合作，开启一场说走就走的乡村健康守护之旅。想象一下，那平时光鲜的明星，穿着白大褂，手拿听诊器，和村民们用他那可爱的东北口音聊天。大爷，您这血压有点高呀，得少吃咸菜，多锻炼啊！这个画面简直太搞笑了。别以为这只是个秀节目，肖战可是真的很认真哦。听说为了这次活动，他可是费了不少功夫。有人透露，肖战最近忙着翻医学书，连走路都在默念高血压、糖尿病、风湿骨痛，搞得他的助理都担心他是不是得了医学强迫症呢。而且这次他真的要去偏远山区义诊。想想那些大山里的村民，平时连个电视都难得看到，突然看到明星给自己看病，估计乐得合不拢嘴。有村民可能会说，哎呀，我这腿不好，得让肖医生帮我看看。肖战可能会一本正经的回复，大娘，您这不是腿疼，是想我想得紧呀，逗得大家哈哈大笑。不过也有人质疑，这是不是又一出明星作秀的戏码。不过肖战的粉丝们可不干了，有粉丝挺身而出，我们战哥可是实实在在做事的人，绝不是说说而已。这么正能量的活动，你们还有什么好说的吗？还有粉丝理智的表示，公益无大小，只要能带来正面影响，全都值得支持。其实肖战参与公益活动也不是第一次了，从抗疫时期的捐款捐物，到助力湖北复工，再到担任冬奥会推广大使，他的公益行动覆盖了不少地方。这次变身村医更是把公益事业推向了新高度。有趣的是，肖战的粉丝们也热情高涨，有人表示想跟着偶像一起做公益，有人开始幻想肖战穿上白大褂的样子，甚至有人调侃，要是真让肖战当村医，我宁愿生病也想去看他。这话一说出来，立刻被一片你清醒点的弹幕围攻。当然也有人担心肖战会不会因为忙着公益耽误了演艺事业。肖战曾在社交媒体上说过，岁月悠悠，爱意绵绵，我愿化作无尽的河流，承载着你所有的喜怒哀乐，与您共赴每一个明天，听起来像是对粉丝说的，但仔细想想，这不就是他对公益事业的承诺吗？随着活动临近，各种猜测也越来越多，有人猜他会现场演示如何正确刷牙，还有人猜他会教大家做广播体操，更有甚者竟然想象出肖战用家乡话教村民们唱歌的场景。这些奇思妙想真让人忍俊不禁。不过大家也在讨论一个严肃的问题，明星参与公益到底是一片真情还是只是作秀？网友们争论得热火朝天，有些人认为只要能做实事，动机并不重要，也有人觉得明星的影响力能为公益带来更多关注，但也有人担心过度商业化会影响公益的纯粹性。面对这些争议，肖战选择用行动回复大家。正如他常说的，比起说教，我更愿意用实际行动来诠释爱与责任，这样的态度也赢得了不少人的点赞。肖战这次变身村医，无疑为娱乐圈注入了一股新鲜的正能量，不论是对他本人还是整个社会，都是值得赞扬的事。今晚7:30的直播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让我们一起期待肖战会带来什么惊喜和感动。记得准备好纸巾哦，说不定会感动得泪流满面呢。这可是咱们的一身仗啊。